你没事吧，少帅？我一回来就看见门口乱作一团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他非说是东家，刚才老让我他祖母。 我们这么多人在门口欺负一个姑娘，这被人看见了总归是不好的。况且二叔还在政府当职，是一省的督军。若是我们在门口把人打死，传出去，二叔也没有办法向大帅交代。难道由着他在这儿胡说八道，毁了督军府的名声吗？我没有。祖母。 女儿家最注重的就是自己的名节，她一个大姑娘，平白无故的说自己是我的未婚妻，这其中一定是有什么隐情，不如我们先带回府好好问问吧。你没事吧？原来他就是方少爷，老夫人。 实不相瞒，那位姑娘其实与我是旧相识，是个乡下姑娘，叫燕儿。之前一直给董家送鸭蛋，一家人靠着董家过活。或许是董家落难了，他没了生计，才想到这个方法来方府讨口饭吃。如今董家没了，我一个人落难至此，身边也没个照顾的人。我想着他本性不坏，你也是惩罚过他了。 想必也知错了，不如您就把她留在我身边，让她在我身边做个粗使丫鬟，也是给您积了德了。她如此污蔑你，你还替她说情，这等气度，果然是董家教出来的好女儿。既然你这么说了，就依了你吧。是老夫人。 不必专程送回北京，叫我雨泽就好。你我之间不必拘礼。是，雨泽。虽然不该提起你的伤心事，但是我在报纸上看到董家被洗劫一空，不知董老先生最喜欢的那个金蟾蜍把件，会流落到何处？金蟾蜍。 我倒是没有见过，想必早就被贼人抢去了吧。过去的事情就不要再想了。今天早上那么折腾，想必你也累了，早点休息吧。没想到我们第一次见面，不会是在我家破人亡之后。不碍事，我们来日方长。嗯。 一时半会儿都好不了了。这里只有我们两个人，你不要假装你把我留下来，是不是因为方少爷的一番话，你怕自己落下？这么多年了，还是你最了解我。 亲妹妹对待，亲妹妹，我连董家族谱都不配上，又有谁会把我当成董家的一个小姐？一切最好的都是你的，我现在不过是拿回我该有的东西，该有的东西。可是跟方家定亲的人明明是我。 你有证据吗？现在我才是方老夫人认定的少奶奶，你休想跟我争！你别忘了，在方府上上下下可没有一个人信你的话。你在方家，不过是我的一条狗。 东西怎么能放在桌上、啊？总有一天我能证明自己的身份，那就要看看你有没有这个能耐。是啊，是啊，这么好的饭菜。 再不吃可就浪费了。啊，吃。哎呀，我都忘记了，你可是最爱干净的。但是你如果这么不愿意的话，那我就成全你。不出三日，我必让人抬着你出方家。 到时候你便不用再听我吩咐了。按说，我该好好谢谢你。方家少爷是个又温柔又心细的，人。多亏了你娘给你说的这门亲事，不然会得不到这么好的一个福气。不过，这么好的。 燕儿姑娘，我不便进去。这药治疗瘀伤效果很好，你可以试试。多谢。听说你以前是给董家送鸭蛋的丫头。啊、既然大家这么认为，那就是了。听闻董老先生有一珍宝，你总出入董家，不知是否有幸见过？好像是一个金蟾蜍把件。 那不是金蟾蜍，那是金玄武。哦。这件事情董家都没几个人知道，少爷是怎么知道的？我也只是听说。这瓶药你好好收着，早点休息。以后有什么事情就来找我，别怕，一切都有我在。 要想借助方家为东家报仇，以目前的情况来看，只能找方家少爷帮忙了。你记着，在这督军府，你只能在西楼走动，东楼那可都是少爷们的卧房和书房，像你这样的粗使丫鬟，是没资格去的。要是你胆敢过去，可是会被人活活打死。 你可记住了，少爷，我是我是少奶奶新来的丫鬟。少爷，你干嘛？又见面。 你放开我！你这个杀人凶手，我杀了你！放开我！么迫不及待。是，迫不及待的要杀了你。我正愁没地方找你，你倒是自己送上门。放开我！彼此彼此。 我们听到房里有动静啊！ 时间，曲终人长离散，远飞的雁也不再归寒。看袅袅炊烟，看宇宙长晚，看不完人间的聚散。时光流转。 笑谈一片恩怨纠缠，你尽管紧握余生，输赢只是。